大家好，我是吴寿全医生。现在很多城市里面退休的叔叔阿姨和农村干完活的大爷大娘，都喜欢傍晚约一块去跳广场舞，甚至带着自己的孙子孙女一起跳。这项活动甚至吸引了很多年轻人的加入。跳广场舞其实也是一项提升健康、老少皆宜、延缓衰老的秘密武器。今天我们就根据科学的视角，跟你聊一聊跳广场舞和身体健康的奇妙关系。在聊跳广场舞之前，我们先了解一个概念，叫有氧运动。你可以把有氧运动想象成是一种温和而又持续的活动，比如说快走啊、慢跑，还有我们的主角跳广场舞。它可以让你的心跳加速、呼吸加深，但又不会让人感觉累得喘不过气。这种运动对身体的好处可是有依据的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广场舞到底有哪些益处。首先，跳广场舞属于有氧运动，可以增强心肺功能，还可以帮助减脂。你跳舞的时候，身体会开始消耗能量，短时间跳舞主要是糖分，如果坚持跳30到40分钟，脂肪就开始燃烧。有研究显示，有氧运动可以有效减少体内脂肪，尤其是腰部、腹部的赘肉。长期坚持可以让身体更匀称，让你的心脏和肺更有活力。所以对中老年人来说，这是一个好消息。其次，跳广场舞可以提高你的基础代谢率。什么是基础代谢率？也就是说，你躺着不动，身体有自己消耗的能量。研究发现，规律的有氧运动可以增加肌肉量，提高代谢率。跳广场舞就是让身体的能量发动机转起来，防止随着年龄增长代谢变慢，这对于保持活力、避免发福很有帮助。除此之外，跳广场舞还可以改善心情和社交。你跳舞的时候，身体会分泌一种叫多巴胺的快乐物质，可以让人心情愉悦，缓解压力和焦虑。而广场舞是群体活动，让你认识更多的朋友，增加社交乐趣。科学家研究过，良好的社交和积极的情绪对健康有额外的加成，甚至可以延缓衰老。但是要注意一下，广场舞虽然比较好，但是也有几点小建议，让它的健康价值最大化。第一，安全第一，你跳舞的时候不要占马路，跑到马路中央跳，选一个宽敞的安全的地方，避免摔倒或者其他安全隐患。第二，不要扰民，音量控制好，用喇叭的时候悠着点，不要影响别人休息。第三，量力而行，选择那些节奏舒适的舞曲，每天30到60分钟就够了，不要太拼，享受过程最重要。最后，特殊的时候要小心点，如果说你有关节问题或者心脏病史，跳舞之前最好是问一下医生，确保这项运动你适合。总结一下，想跳广场舞来提升健康、保持活力，请记住以下几个关键词：有氧运动适当坚持，安全第一，享受社交。跳广场舞不仅让身体健康，还能让生活更有乐趣。